原生小儿，我乃大马猴周仓师也。嘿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家先生可是你干爹。嘿，你这小虾米，还不速速开城门，放我们进去。嘿，经过之前攻城一战，曹军死伤惨重，所以接下来曹军并未再行攻城之举，只是派周仓到阵前叫骂。从袁尚开始算起，包括袁谭、袁熙、袁绍，甚至袁绍的父亲袁逢在内，袁家祖宗十八代都快被周仓问候了个遍。而另一边的曹操按照虾人的提议，不仅在环水附近封堵水口修建堤坝，并且他又命大部队开始挖掘水道，准备将黄河的水也引过来。你这般不孝，就不怕原本出地下有只被你气得蹦出来吗？操！来人，给我干死这个狗屁大马猴。且慢，都督将军切不可冲动。哼，想必这曹操是无可奈何了，才会行如此行径。不错，看来之前的攻城战让曹军损失惨重，眼下曹操应该明白邺城可不是那么好拿下的。马岩，曹军若是不攻城，不得有任何举动。末将遵令。主公，袁图先生，我怎么觉得事情不太对劲？这一连半个月，曹军只是不断叫骂，并没有其他动静，他们怎么会用这样无聊的法子呢？呵呵，这不更是证明了曹阿瞒他无能狂怒吗？希望如此吧。这是何情况？子龙，快点快点，要不咱们都得变成盐水虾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为何曹军都在往山坡上赶去？前些日子连日暴雨，依我看，曹军应该是为躲避暴雨再转移营地吧。先生不必大惊小怪。如果真是为了躲避暴雨，那早在下雨之时，曹军就应该转移营地，为何会在风平浪静后才转移营地？糟糕，他们要水淹邺城。先生多虑了吧，就城外那条河里的河水，恐怕连城门都淹不到。哼，你这莽夫懂个屁。主公，连日暴雨，城外河水的水位竟然没有丝毫变化，那就说明曹军在环水上游就开始了截流，再加上前一段时间的大雨，一旦曹军决堤放水，只怕邺城会有灭顶之灾啊。听到这话，袁尚倒吸一口凉气，诚如沈佩所言，若是曹军真将环水引过来，邺城守不守得住还真难说。这该如何是好？丁主公，眼下只有两条路可走，一是赶在曹军水攻之前多造船只。好，立刻去办。那正南先生，第二条路呢？祈祷曹军蓄积的水势不够大。丞相，这一圈巡视下来，感觉水量已足够，而且军中的船只也已够用。好，为了避免夜长梦堵，咱们下午便开始攻城。大马猴听令。末将在。即刻炸毁黄河堤坝，我要水淹夜城。末将领命。随着一声剧烈的爆炸，黄河的堤坝被炸出一个缺口，汹涌奔腾的黄河水立刻顺着提前挖好的水道直奔邺城而去。伴随着万马奔腾的狂怒之声，片刻之间洪水就撞击到城墙，在连番的冲击之下，邺城的城墙轰然垮塌在水流之中。兄弟们，跟我杀过去拿下袁尚的狗头，金钱美人享之不尽。小老弟，水上功夫那还得看我锦帆贼的。兄弟们靠过去，咱们准备接前站。甘宁带着他的800个结拜兄弟浩浩荡荡地冲进了邺城，沿途的援军要么被一刀砍翻在地，要么直接选择了投降。主公，你们快走，我来挡住他。子龙七典韦，天下无敌。袁尚，我大哥让我带句话给你，放下兵器即刻投降，若不然杀你个片甲不留。随着马岩的头颅落地，袁尚与冯骥、沈佩等人长叹一声，不得已只能选择投降。等到虾人泛舟而来时，邺城中的战斗早已落下了帷幕。此些援军士卒倒没什么说的，只是可惜了城中的百姓啊。先生大意，只不过战争就是这样，要想早日一统天下也只能这样。虾兄你看，我活捉了袁尚，丞相说要重重赏赐我呢。星霸，你可曾见到袁绍次子袁熙的夫人？哦，见到了见到了，只不过丞相刚才派来人把袁府的几名夫人全带走了。What the fuck？ 我特么，甘星霸，你是怎么办的事？历史上攻下邺城时，就传闻曹操想把甄宓纳入房中，只可惜被曹丕抢先了一步。而今天的下人同样也被曹操摘了桃子，真可谓是造化弄人。哎，都怪袁尚侄儿你啊，连累了邺城百姓，遭遇如此灭顶之灾。孟德叔父，是侄儿错了，恳请叔父看在吴父的面子上，饶了侄儿一命吧。我跟你父亲是至交好友，看在我们俩往日的情分上，于情是该饶你一命。哦，可有理吗？若是放过你，我又有何面目去面对邺城这百万百姓？叔父饶命，饶命啊叔父。还请侄儿放心，汝死后，汝之妻女无自养之，汝勿虑也。典韦。Yes sir。来人来人，厚葬袁尚。
随着袁尚的身死，曹操又将目光看向沈佩、冯骥二人。他们或许在能力上与郭嘉、荀彧相比略显不足，但他俩的忠心却是毋庸置疑的。哼，你杀了吴主，还想让吴投靠，白日做梦！忠臣岂能是二主？要杀便杀，休要多言。丞相，他们二人在冀州颇有威望，若是把他们放了，万一他们去投奔袁谭或袁熙，那可就后患无穷了。嗯，看了吧。且慢，我主在北，不可使我面难而死。此番攻克邺城，司聪当具首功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奖赏？不，丞相言重了，属下别无所求。嗯，我看你面色好似心中有气，这是为何？不，丞相多虑了，属下岂敢。我明白了，先前攻入冀州城时，我已经命人将袁氏的家眷全都捉走，其中嘛，当以袁熙之母刘夫人与妻子甄氏最为美貌。嗯，既然司聪不喜升官，那我便将他们婆媳赏赐于你。婆媳盖饭，丞相误会了，属下岂是这种人，属下只是觉得没酒宴之后记得把人给你大哥送去。由于邺城被水淹没，已经无法居住，因此在酒宴之后，曹操便带着众人陆续回到了船上。这么晚了，仲达有什么事吗？回主公的话，属下觉得主公今日将甄氏之女赏赐给下人，可谓是相当不明智。嗯，仲达此言何意？主公，甄家乃是河北赫赫有名的氏族，就连袁绍也不得不以联姻拉拢他们，而虾人先生贵为武官中郎将，原本就权势不小，他与文远、汉生等一众武将交好不说，又与富甲天下的糜家联姻，就连马腾之女也是他三弟子龙将军的夫人，若是再让他纳了甄氏，与河北甄家搭上关系，只怕会成为主公的心腹大患了。仲达，我知你与司聪素有恩怨，却没想到你敢在我这里搬弄是非，莫以为我不敢杀你。主公，属下并非是因为个人恩怨，而是为主公考虑。住口，以后这样的话休要再说，否则我定杀你。司马懿不明白为何生性多疑的曹操竟会对虾人如此信任，而事实就是在曹操心里早已把虾人当成自家人对待，不仅是因为虾人娶了曹琴，而且将来曹昂继承曹操的位置后，他还要虾人帮其稳定局势。没想到我倒是低估了虾人对曹操的重要性。也罢，未来的路还长着呢，虾人，咱们走着瞧。